大新闻又爆炸了，谁又当上大雅之堂？妈妈炒的饭真香，管他吃完会不会胖。我站在山坡上，悠哉向下望，我是最大的太阳，只管把你照亮。长得丑活得久，长得帅也惹人爱，可就算我是一个丑八怪，也积极又可爱。长得丑活得久，长得胖日子我